啊，小姐，麻烦你帮我带位，有没有？有没有差很多？然后就戴上眼镜，好。没关系，我下次再来办好了。所以是不是那个感觉眼镜哈，下次眼镜可以再换一个啦？哦，这个上面的框，把你这个，因为呢你的那个眼睛眉毛其实你是很细致、很古典的哦，然后你跟我一样就是不笑，很有权威感啊、哦，所以呢不要再戴这种框影啊，会把你更严肃性一点点哦。好，但是因为它角膜这个我们必须这还是眼睛比较健康重要。好，来，接下来帮我介绍你的衣服来。对，就是哪一套先？好，休闲的，好。对，然后就是因为我本身是就比较懒，然后有时候不知道怎么搭，所以我觉得就是一套的那个连身休闲的，然后有时候下班可以去约会，然后就是露个小下班可以去约会，那么得意哦。没有，就是你下班可以就是跟姐妹约会啊，或什么，然后可以露个小香肩这样子，然后可以再带一些。都会自己加呢，刚才是纤细，现在是小香肩的。搭一个比较细，就是细致的那个小小的饰品这样项链。好，啊，你会戴项链戴在哪里？脖子啊。脖子。对，我刚刚知道戴脖子啊，要戴在哪里哈？那戴脖子哪里呢？大概长度到哪里？锁骨的地方，不要太长。嗯，好。然后呢？然后配什么鞋子？哦，配就是平底鞋都可以。配平底，哎，去约会配平底鞋。凉鞋的平底。果然是的，你多高？166。166不错啦，166再稍微高度一点点就怎么样？更高对不对？好，那你配凉鞋是怎么样的凉鞋？怎么样的凉鞋呢？就是我不办卡了啊！突然觉得看我很严肃的样子，对。凉鞋就是跟我讲。好，谢谢。好，我们来继续来讲一下哈。来，他刚刚讲的这个呢，来那个项链哈。我们先讲先认识一件衣服，因为这衣服我们先看它的 pattern， 就是它的图案怎么样，复杂了，对不对？好，视觉上已经很错乱，所以我不知道它会加什么项链，尤其再加在锁骨。好，你这里又有两个带子了，你又再加一个项链，啊，又在线条，是不是很错乱？嗯。所以我宁可这个不要戴项链，我把它放在耳朵，放在手上。而不是在这里，你看那么多线条，又圆，又有2个啊，因为这衣服已经盖厉害啊啦好，然后呢，这呢又有口袋，衣服有口袋，所以它是比较帅气的。你要想插口袋帅气，然后这边又戴一个项链，然后又戴上眼镜，太多了反而把它舍弃掉。那配凉鞋配平底没有问题，因为这很轻松很休闲，所以我认为这个呢可以带一些饰品，就是小小的细细的然后你在手上呢就可以呢展现它的这个比较轻松的感觉。好，接下来帮我们讲的是哪一件？这件白色的。好，来。就是你去那个 party 的时候，然后可以穿，然后就是有稍微紧身，然后可以凸显线条的。然后再搭一个高跟鞋这样子。这件蛮美的耶，讲实话，对不对？很简单，它的这个细节的重点。那你会配饰品吗？会啊，因为这个是比较素的，所以要配一个饰品这样。好，然后饰品我觉得就是依个人风格，有时候可以夸张一点这样。好，多夸张？多夸张就是黑色或者是。好，反正就是一个稍微大一点点的好，其实这个呢，下半身就是很优雅但你这个配饰品要注意因为这个已经超优雅，这个线条很重要，所以呢，这个就算配很巨大的，都可能会稍微会强调这个。我认为这个不要太巨大，这个就像刚才那个细细小小的，稍微细一点小小的，好跟着下面的这个呢线条做呼应就好。你想那么巨大，等于是上半身会切掉来看，那么巨大它是撑得住。再加上下半身，它可能就会超过了这一个衣服的负担。本身我认为这衣服已经很强了啦，很厉害。就老实讲，不要一些项链在这里，耳环、首饰或者一个别针或者一个别针，或者是一个腰带，就很好看了所以这件衣服很好，挑得很好。那长度呢？长度对它会不会太长？会不会？下面会不会太长？当然现在因为那个欧美流行到膝盖以下，可是我们东方人稍微会长，但是不一定，因为它登上高跟鞋166嘛，再加上高跟鞋大概
差不多快170了左右，所以应该是可以驾驭得了哦。好，接下来这个，这就是上班的时候，只是裙子在那里，就是可以下面可以。裙子在哪里？在谁身上？在哪里？在座位上。好，在座位上啊。有没有人来帮他拿过来一下裙子？来，快点哦。好。对，然后下面就是可以搭一个那个 A 字裙，然后有时候就是外面的时候，你可以搭一个那个西装外套这样子。这个还搭西装外套，搭在哪里啊？直接套着这样。直接套着啊，那个袖子怎么办？就是如果你想要露，就不用管它夹在腋下的意思，对不对？啊，这刚配西装外套刚掉，稍微会皱皱的嘛，对不对？好，很大胆的配色哦，很花俏哦。这个早上去跳交际舞应该蛮适合，在公园的时候哦。这回操修太老气了啦，不适合你啦。妈妈钱给塞啊，你应该还单身嘛，对不对？有得意什么？大家都有嘛，就是有男朋友很想。好了，有男朋友了，我是问说你还没有小孩？没有嘛，对，所以不是妈妈嘛，对不对？这个呢，真的，你看这样配起来，是不是老气了？反而呢，你看它配黑黑的都好，素素的也好，白色的7分裤也好，短裤也好，配这早上在公园还不错。像这种东西还要不要带饰品？不要了。太多了，你看带锁骨链也不对，带垂挂的也不对，为什么？因为边啊这个叮叮咚咚这里又这，你看这里又有，这里又有，然后这里呢这那么痒，不要了，一样是在耳环就算要的话，它也是一个小小的，然后呢一颗坠子刚好在这里中心点就好了那这个裙子。有空再穿好，掌声谢谢。谢谢松华老师，太厉害了。那我们赶快把握时间大家站到自己的衣服旁边。松华老师呢，现在就要下台来。